来的话呢，哈，那 excuse many 哦，顺便补充一下哦，那 excuse many 部分的话，这个当然哈，其实网络上也有提供一些相关，你 Google 也 Google 得到了。不过我发现哦，那网络上提供的东西哦，真的每个人写都不一样，所以最后我的参考哦，我就干脆直接参考哪里？参考官网上面的。所以哦，你会发现官网上面哈，就是那个 Python 的官网有个documentation 哦，就是它的文件哦。那当然，它有很多版本哦，最新的现在都已经3.11了吧，哈。那这里面当然你可以选择是英文版，或者是说英文说明还是繁体中文，有没有？它这边其实，不过繁体怎么看起来也是还是简体，不过至少是相对是看得懂一点啦、啊。我想至少比那个假设啦，如果你看中文你觉得比较习惯，也许你可以切到那个中文环境哦。那这里面就有相关说明，就是 SQLite 这个资料库里面能做什么，其实这边都有啦。那、其实齁、那个 Python 其实官网上面所有的说明都有，只是说是官方的。那官方的一个缺点就是很自式化，然后呢看起来你会可能还是会需要花一点时间啦。那因为我们的习惯是我都看重点，反正有的时候很多的地方我大概一看就知道重点在哪边，所以我把我看到的东西啊，比如说像 excuse many 哦，其实我是从这个 SQLite 里面这个说明里面找到的哦。那里面的话就 excuse many 的说明哦。那 excuse many 的话呢，哈，它其实就是长这样一个串列，然后把这个串列放在这里，其实就 OK 的。好、那另外的话，写入的时候呢，这个栏数的部分呢，就改成问号，这样就 OK 了。哦，所以啊，其实有的时候啦，上面其实有答案的啦，只是说问题是你这个答案你怎么样把它变成一个，你能够真的用在你的程式里面的部分哦。所以哦，假如说我希望哈、把那个刚刚写的那个 excuse 的写法，就是一个一个写进资料库的部分，改成 excuse many 的话，原来是写成这样有没有？原来我们是用 format 啦，不过其实 format 已经算很便利的啦 ，OK。但是其实哦，你会发现 too many 更便利，因为 too many 就是问号而已，就是这样而已。那相对的哦，程式哦会相对比较简短哦，不过还是很复杂了哈、那不过其实这怎么说呢？反正哈、对的就对的 ，OK 哈、那只是说要怎么样把它改成 too many， 大概有几个地方哦。我们按照步骤好了。以后如果你们要改成这个 excuse many 的版本的话，第一个的话，也许你就另存一下吧，改成 excuse many 版本，好，储存一下。OK 哈，那第二步的话呢，哈，其实你可以按照我那个云端上面这个地方啦，我大概整理几个啦。其实哦，主要就是黄色区域的部分哦，你把它加到那个什么，加到你的原来程式上面就可以了。那所以啊 ，step 一，请你在那个什么呢 ？for 回圈上方加一个空的 list。那习惯上我第一个就一嘛，第二个就二嘛。那因为第三个所以是三，好，那所以把这个 Ctrl C， 然后你就把它贴到哪里？贴到啊，比如说我要改成 excuse many， 那我就在这个 for 回圈上面呢加上一个 list 三，做什么呢？就是将来哈、拿来串什么？串 list 2的，所以呢，第二步哈、所以哦 ，step 1就是在 for 回圈上面加这个，那 step 2的话呢，就是在 list 2的下面增加，就是把那个 list 2放到 list 3这个动作。那放进去的话，前面讲过了，就是叫 list 3 append， 然后把 list 2放进去，啊，放哪里呢？放在 list 2的下面一行。OK， 所以 step 2啦，所以 step 1加一个串列3 ，step 2把串列2的东西放到串列3里面 ，OK 哈。那再来的话呢，请你把什么？把 format 点 format 这个把它删除。删除之后的话呢，记得哈、那里面东西就把它改成什么？改成问号就可以了。所以有五个问号，你就问号逗点，问号，就是中间加逗点就对了。那几个栏位就几个问号嘛 ，OK 哈，那所以五个栏位中间四个逗点，后面不用 format 哈，那这样的话 ，step 3 OK 哈，那
再来的话呢，最后呢就是 step 4呢，就是把 execute 改成 execute many， many， 然后呢把 SQL 语法后面逗点再加第二个参数，什么参数呢？就是 SQLite 3。 好，那不过特别注意哦，还有一个动作，所以我们把那个细节说一下，一加这个空的 list， 二的话呢，就是把所有的 list 二呢写到 list 三里面去，然后第三的话呢，就是把它全部变问号，四的话呢，就是加 execute many， 然后加一个参数，这个第四，好 ，OK， 好。 最后还有一个步骤哦，记得哦，这个很关键，因为我自己常常做错，我就漏了一个。后来我发现那个动作做错，本来才那个500多笔资料，结果突然变成好几万笔资料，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最后这两行对不对？我们现在是把它放在什么回圈里面。 所以哦，如果你把它放回圈里面的话，你等于是，跑一个，它就写500多笔资料，然后再写一个，又跑500多，所以呢，等于是521乘521啦。所以我看，哇，怎么好像6万多笔资料，我忘记了。那所以呢，记得哦，最后一个动作，记得第五个动作怎么样？请你把这两行的缩排移到前面，第五个动作。 这样的话呢，基本上就可以把原来的 execute 改成 execute many， 那这样的话呢，就等于是说它其实是把所有的 list 2全部先串在 list 3里面，这个 list 3里面就521个资料，然后它一次等于 execute many 说我一次就写进去了。 也就是不需要像之前呢，跑一个写一个，而是说我先把串列先串好，有没有？等于是把 list 2里面的所有的串列先串在 list 3，它就变成一个串列，然后一次性的全部写进去，所以理论上效率会快上很多啦。OK 所以呢，这个当然呢，不过我还是一样，就是当然呢，你小量资料会感觉不出来。 可是实际上哦，如果你将来大量资料，尤其像那个，电商好了，像电商每次都要购物节有没有？像什么一下什么，1111嘛，然后现在又1212有没有？然后再还有什么？再还有什么？反正它就一直促销，当促销的时候，那个订单就会大量暴增。当暴增的时候，其实呢，你那个电商有没有？订单成立有没有？其实都写入哦。 那这个背后其实也是个资料库哦。OK，所以其实大家写入效率也很快，不然的话，假如常常卡住写不进资料库的话，当然订单就流失嘛。所以特别注意哦，这个写入的效率在这个时候就非常非常重要。不然有时候你常常会遇到像最早像虾皮刚开始建站的时候，像星期常常奇怪，我像买这个东西怎么卡很久，就是没办法。 所以你会想说算了，不要买了，突然不买了算了，好像不买没差。有时候买个东西好像是一头兴起一头热啦，所以有时候想一想，好像这个东西到底，所以有时候像之前虾皮常常那个免运券一堆的时候常常家里都会很多东西，其实我为什么要买这东西？想一想，好像没道理，我买这干嘛？对哈。 因为常常就是因为我要凑那个什么免运嘛，免运所以常常说，我买一件跟买100件好像是一样，后来我就买个100件，但后来发现我其实只需要一件，那另外99件干嘛？然后后来想说送人家，人家就觉得我不要，你这自己留着，我觉得这东西，最后变成你要把它丢掉当垃圾，你又觉得很浪费，但是留着又占空间，真的是，所以有时候买东西也是要特别想一想。 好，所以有5个步骤哦，就这5个步骤。那最后呢，关键时刻来了。当然，程式是这样了，如果写完之后最重要就是 run 没问题啦。如果 run 没问题，哇，那感觉就很开心，对不对？
所以其实常常是这样啦，程式是这样啦，对的就对啦 ，OK， 那错了你试100次还是错啦。所以哦，建议各位哈、哦，不要乱试。第一个哈、哦，第二个的话呢，请你找对的方法，对了一次就对啦，错了你试100次还是错啦。那我发现有刚刚很多同学哈、哦，真的很喜欢乱试，哇、哦，试了一大堆，然后就问我说，老师为什么这样是错的？我最后我根本不知道你在问什么。因为他已经有到歇斯底里的境界了，其实已经 搞不清楚自己在干嘛了、哦。我说，等一下，你先停一下、哦，你先回到原点，我告诉你，你就这样做就对了，不要再乱试了。因为我发现他都试各种奇怪的方法，那些方法我不知道他怎么想出来的，所以最后结果跟他讲说，对的，你就照这个、哦，哪怕你是拿我的当范本都没关系。OK 哈，好，那最后我们来 run 一下，看 O 不 OK 哈？哎，理论上应该没问题啊。不过如果你觉得不 OK 哦，我是建议你可以把那个 list 3 print 出来看看。好 ，OK 啊，最后这个动作很重要，请你把这两行对吧？缩排是按 tab 对哈？啊，如果你是凸排，那就记得按 shift 加 tab。啊，第五个动作很重要，因为如果你第五个动作没做的话，它就会写入几次。就是521乘521次，那就会变成哇，那笔数就跑超跑。所以我突然刚乱一下，这个没有改的时候哦，发现奇怪，怎么写入时间好久，好像感觉有个一两秒钟的落差。啊，现在的话就直接执行，执行，写入成功，大概也不到一秒钟了哈，马上就写。那因为时间太短了，所以其实你两个比较啦，刚刚那个写法跟那个写法，你可能感觉不出来。所以我是建议哈，如果你想要真的感觉它有差异的话，你可以找一个档案哈，很大很大的，可能超过10万笔以上的资料，应该手边如果有的话，也不妨可以试试看用 SQLMany 哈。那最后的话呢，我们再利用什么？利用那个查询。所以你请你把那个之前我们练习的那个哪个查询，也就是那个什么会员查询哈，把它改成汽车窃盗查询。那其实改哪些地方？其实也没怎么改啦、啊，就是一个 select 所有 from car 01啊，然后后面其实都这也没什么差。那至于说这个栏位名称哈，其实我是拿那个云端上面，就是它提供给我们这个有没有？就是开放资料里面这边就有个主栏位说明，那这边就有五个栏位，我就把它复制贴到这边改逗点而已，而、啊、其他的话大概就是。没什么改动了哈，然后再来就把它执行 run 一下，哎，这个所有资料就 run 出来，总共的话呢就是521笔 ，OK 哈，但是这边我遇到一个很奇怪的有一个现象一个状况哈，什么状况呢？就理论上哈，我们在那个就是栏位形态的时候呢，这后面四个哈，全部都是文字，可是啊，我遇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说哈，我把它列印出来的时候哈，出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他说啊 ，type error， type error， 你想说 type error 为什么 type error？type error 通常是出现在什么？就是说哈，如果你今天呢，假如说就像这个啦哈，这个 type error 就是比如说它这边应该是数字，那如果我外面没有包 string 的话，它数字串接。自串的时候会出错，但是我想说，除了这个以外，应该是没有其他是那个啊，数字哦。可是哦，你会发现这边有个问题，因为哦，它的第三个栏位哈、哦，因为里面全部都是数字，所以哦，我在想 SQLite 哈、哦，也有点像那个 Excel 一样 ，Excel 里面如果你里面假设说全部都是数字的话。它就会自动把你把这个栏位变成数字 ，OK， 比如说像常常遇到说你输入那个什么，手机号码的时候，有没有？零自动帮你去掉，为什么？因为你没有输入非数字以外的字元，它就会认为是，所以这个好像也有同样的问题。那为了什么？这个解决方法很简单啦，你就把第三个栏位就是 row 2了哈，外面再怎么样补一个 string 就可以了。str， 然后前刮弧，再来就后刮弧，哦，补一下，这样的执行的话，它就没有那个
错误发生了，所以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大概会有这个问题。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主要就是说呢，把刚刚的那个就是 SQL 改成 SQL Many 试试看，那你可以先另存新档，存一个 SQL Many